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小二科技 DS WiFi 视频小学机器人 Arduino 或者 STM32版本的循线钝机的传感器的安装。这里呢是一台我们已经安装好的 DS WiFi 视频小学机器人，这是我们使用的循线钝机或者说避障用的红外传感器，也叫红外关电开关。我们的循线钝机的原理呢，是把两个红外安装到我们车体的前部两个孔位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在地上布上黑色的地板胶或者说胶带，让两个传感器正好在这个胶带的两侧。当我们的机器人偏离了这个轨道的时候呢，我们的传感器就可以探知到当前是否已经处在这个胶带的上方。此时我们的轮子我们的小车就往右转，让整个车头纠正回到正确的方向。同样的，如果是向右偏的时候，车头向左纠正，让我们的整体还是朝前运动，这样就完成了我们的这个机器人的循线钝机功能。那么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样把这个传感器安装到机器人上面。这个传感器它的安装，首先我们取一个传感器，请注意它的正负极。根据我们传感器上面的这个标识，黑色的是信号，蓝色的是 GND， 这个是比较特殊，一般来说 GND 是黑色，所以这边大家记得不要弄错了。首先呢，把这个传感器接到我们 PWR 主板上面的 A2 接口，上面有标注的 A2 接口 ，A2 的位置。蓝色线在最外边是 D， 里边是黑色的信号。好，此时把我们这个 PWR 主板的电源打开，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的传感器的尾部有一个红色灯亮起来了。我们开始调整这个传感器的灵敏度，把传感器呢在桌面上贴上一个黑色的胶带，然后通过一个螺丝刀来旋转传感器背后的这个旋钮，调整灵敏度。调整到什么位置呢？当我们这个传感器距离这个地面大概是有3毫米左右，然后当靠到这个对准这个黑色的地板胶，它屁股后面这个红灯熄灭，但是当正常地面亮起的时候，表明它的灵敏度已经调整完毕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传感器的灵敏度已经调整完毕了。我们把调整完毕的传感器呢安装到 DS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，以我们机器人方向看是在它的右侧的这个圆孔里边。旋下其中一个固定环，然后从底下往上面旋。传感器的这个高度呢，尽量的贴近地面，这样精确度会比较好一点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当靠过来的时候，传感器的灯熄灭，对着正常地面的时候亮起。好，这一侧已经调好了，接着我们调另一侧的。把这一个红外的传感器接到我们 PWR 主板上面的 A3 接口，标有 A3 的接口。然后用同样的方法调整它的灵敏度，正常地面的时候亮起，然后
正对着这个黑色地面的时候熄灭。OK。调整的过程有时候可能要多旋几圈，我们这个是正好处在它这一个范围，所以稍微旋了半圈，它就已经旋转到我们需要的这种厘米度了。同样的，把这个第2个红外这个传感器接到我们的小车的左侧的这个接口，这2侧这个红外它的安装顺序是不能颠倒的，不可以左边装到右边，右边装到左边。好，现在我们这个红外的这个循线钝击功能的传感器已经安装完毕。接下来我们用手机 APP 来触发，让它进入循线钝击模式。首先到我们的 WiFi 管理界面，和正常的控制的一样，先连上我们小车的 WiFi 信号，点连接。连接上去之后呢，打开我们的 APP， 好，点击开始。此时我们再点击 APP 上面的红色的这个快捷菜单按钮，然后选择第2个写着一个寻字的按钮，可以打开我们的多功能也就是拓展功能的控制界面。其中第1个是循线钝击，我们来试验一下。点击循线钝击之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小车都往前转，4个轮子都往前转。此时呢，我们如果放在地上，它是往前走的。好，假设我们现在正在循线的时候，大家看到，当位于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左侧的亮起，右侧的熄灭，表明我们车头是超出了，往左偏出了这个循线的轨迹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轮子左侧是朝前，右侧朝后，这样整个车的车头就纠正到中间位置。当回到中间位置的时候呢，2个灯同时亮起，又会往前继续前进。当我们2个红外循线的这个传感器同时碰到黑色的地面的时候，小车自动停止循线。当离开的时候再次触发。好，如果当我们需要从循线模式退出的时候呢，我们同样用手机 APP 点击界面上的手动控制按钮，它就退出了循线钝击模式，回到了我们的手动控制模式。如果大家在循线钝击的这个安装好了之后，在切换到循线钝击模式的时候，发现车体不是往前走的，是旋转的或者后退的话，大家只需要把不是往前转的那一侧的电机调换它的接线位置，在我们这个地方，比如说左右调换位置，让我们的车体整体朝前运动，这样我们的循线钝击功能就调试完毕了。好 ，WiFi 小2科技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 DS Robot 的这个循线钝击的安装到此结束。